10万条泵知识：消声器结冰怎么办？注意看，这台水泵的消声器有很明显的结霜，旁边这台是没有结冰的消声器。我们用手指可以很明显感受到，上面已经结了一层厚厚的霜。那么消声器为什么会结冰呢？是因为空气中含有水分子，水分水蒸气借由高压气体进入到泵腔就会突然释放。那么释放的是一个吸热的过程，就会导致结冰。我们拆下消声器，仔细观察，可以发现，即使现在是夏天，你看我穿的短袖，结冰现象依然明显。这个只使用了10几分钟就已经结冰了。那消声器结冰，我们该怎么杜绝呢？首先，消声器结冰的原因是因为高压气体中的水分很多。那么我们杜绝掉空气中的水分就好了。我们安装的这个固德排气动3连件可以过滤掉大部分的水分。这个地方是一个空气过滤器，这里是一个油杯。如果这里水分很多，那么我们往下拉，往下一拉，水就会跑掉，从而避免水分子凝结，导致消声器结冰。